Hello，大家好，我是你们的朋友大饼。好，今天咱们再来玩一下这个英雄联三啊。应该是打完教程了，咱们开始打这个战役啊，意大利战役。四个难度，咱是新手啊，咱能玩标准的，标准的还不一定玩得明白的。Dear Maggie, it's been a while, I know. Sorry, I've never been as good with words as you. I just finished up 5 months in North Africa. Didn't see a single German all the while I was there. 又是那种日记类型的士兵的这种日记，是吧？ Yelled at. Reminded me of Fort Riley. No one knew where we were going to end up, of course. Just that we needed to be ready. One of the Brits, Roy, gave me some chocolate. We'd be heading to Italy. General Buckram arrived a couple weeks back. Seems like a decent guy. Very confident, I guess you'd call it. He doesn't like the Brit General Norton, though. They're like oil and water. Buckram's mood got worse every time he talked to him, and we bore the brunt of it. Nearly wore my fingers to the bone cleaning my damn rifle. Roy got his chocolate a couple weeks back. We're off to Sicily. I was glad to be away from the heat. Not so glad to be wandering around the Mediterranean hoping the German subs wouldn't find us. We all breathed a sigh of relief when they announced we were finally headed to dry land. Captain McKay's here. Gives me some confidence that at least one person knows what he's doing. Well, I guess it's nearly time to leave, so I'd better go find somewhere to sit. Try to write more, if I can. Love always, Joe. 好，应该是开始了啊！又是一波小登陆。We've got to clear this beach before the rest of the troops can come ashore. We've got support on our flanks, but we need to take out those guns, or they'll tear our ships apart. Godspeed, men! 我去，这个大家认识吗？88毫米防空炮，我去！夺取海滩。OK。重机枪是吧？重机枪压不住步兵了。Thanks, Corporal. 撤回。Those defenses are tougher than they look. 重机枪，我去。利用掩护啊，绕一下。总体来说，他的意思就是让咱们绕一下，咱们绕一下，不在这个机枪的范扫射他的这个范围之内打他。好，拉过去。这是。咱们绕一下，应该把工兵给带上来。好，咱们这都是步枪兵队啊，所以说要给他远中距离的和他打，不要贴脸和他对打。贴脸的话，要这个工兵上才行，好像有喷火。还有这个，他拿的是冲锋枪，让这个步兵上，工兵，哎，这个应该是生了喷火的，我记得喷火伤害很高啊，我去，无敌了，不是这个喷火，他原先测试的时候也是这样，特别，这个反步兵效果特别猛，他这个后期不考虑砍一下吗？这么猛那。你要近战，你要不出喷火的话，那容易被打死。太猛了点，有点猛了。
这还是普通的工兵的喷火，我记得还有那种精锐的士兵，一队士兵拿两个喷火器的，好像是德军的，特别强。我烧掉。这个喷火有一个停歇的这个时间间隔，不是一直喷的。咱们先把这个88炮给它敲掉。我去，它也有喷火，撤下来。找个掩护啊，能进房子里。他的那个队工兵就希望咱们的步枪兵能打掉他。这个喷火兵是真强，好，打掉。我们捡一下这个吧，这个里边是什么？啊，弹药没用。我要弹药有什么用？炸药包，对呀。我应该扔个炸药包，一会儿再说。放火烧一下。哎，这个88炮怎么没了？谁打掉的？不行，没血了。跳出来啊！应该用一下这个手榴弹或者炸药包什么的，可能会比较好打一些。大家不要像我这样，我现在是处于无掩体状态和他对射，你要连接的话基本就记了。我这个人技术很菜，但是这些想法倒是有一些都能想到，但是操作跟不上，没办法，新手。这个88炮近身了以后就是废物了。他这个游戏克制条件很明显，这种88炮反步兵的能力应该是削弱了，这打坦克确实很强。这应该是任务的原因，这个88炮步兵打他的话成员会被击毙，但是你可以操作他。Crowd forces are going to be dug in deep, so expect heavy resistance. The town square is the key. We capture that, and Jell is ours. Airborne troops are on the way. Things will get a bit easier when they get here. Try to stay in one piece until they arrive. The locals are doing what they can to fight back. Your main goal is the town square. All right. Good luck, men. 完美啊。Right.We've got a base of operations set up on the beach, but we still need to take the town and clear out the enemy forces. I know for some of you this is your first time under fire. Just remember why we're here and you'll do fine. OK, 咱们有了一辆那个谢尔曼坦克是吧？这啥意思啊？The beach is secure. We've been able to bring in some new equipment. Time to put it to good use. 医疗站。能够增援附近的单位，并且支援啊，发放医疗补给，这什么意思？这个美军，这应该是美军啊。那美军我感觉是最复杂的，我一般都不玩美军，主要是太复杂了，操作不过来。我只会操作那种。最好是有防守单位的，我偏向于防守啊，直接守一个重要的位置。不行，这让我进攻，我有点害怕。好，但是这个游戏就是有攻有守的，你不可能一直守，也不可能一直攻。好，咱们。说美军说实话真的有点复杂，你看他这些技能什么还有各种指挥部升级，也太复杂了。我感觉那个德国国防军相对来说要操作应该是最少的。如果有新手，我建议你先玩那个阵营。这个 RTS 游戏就是这样，特别
特别麻烦操作，最好有几个阵营是让咱们能够少出力的这种。操作不过来，我去。啊，咱们上吧。哦，咱们是一共是两个目标，但是上面那个是主要的目标，完成它就行了。占领这个广场，清理广场，一个意思，就是占领以后把敌人都消灭掉。上，哦，坦克打头阵，咱们这个难度直接上去了。好，我们发现了一些援军，盟军部队。这一代坦克的这个反步兵效果得到了加强，无论是这个机枪还是火炮，这个坦克炮打步兵都明显有效果。OK， 往上撞，这些步兵没有反装甲的能力，不用害怕。我掉了一个东西，烧掉这个喷火兵，他后期我估计是要消的吧。这你看这，我去，这太猛了。这我记得德军有一个是非洲军团部队啊，有一个指挥官，应该是第一个技能就是一队精英小队戴面罩的那种啊。升级的话，一队士兵可以携带两个喷火器。我去，他一个喷火，这现在是一个喷火器的士兵，是三人组的，他那个应该是六人组，更猛了。这个喷火对士兵的伤害有点太大了，虽然说它符合事实。是什么？捡上。上。对你玩哦，对你玩这个游戏的话 ，OK。Right, that's the aid post constructed. We can reinforce and heal. 我去，好，反坦克炮。好，这个游戏这种反制的话，反坦克炮、反坦克是很强的，咱们不能就是坦克直接上去和他对干。但是现在这个情况，咱们也没有炮啊，怎么炸一下它？只有一些步兵，我操！有没有枪、榴弹什么的？没有远程吗？我去，这，我怎么突破的？没有远程部队，我去。那咱们先把这个机枪给打掉，让这个坦克来上。对，架在这里，把这个机枪打掉，然后咱们的士兵去打那个反坦克炮。他反步兵的能力已经很强了，虽然说效果仍然不是特别好。这个是重机枪小队是吧 ？MG 三四还是 MG 十二？看他穿的衣服，应该得是 MG 十二。MG 三啊，没问题。哦，我去，怎么还有一个？那房子里边还有一队士兵。没关系。他打咱们根本就不叫血，咱们从那边看能不能绕一下。啊，敲掉了，这个重机枪小队被咱们敲掉了。啊，咱们去打那个反坦克炮，让那个坦克去打那个房子吧。我去，无语。还有一辆装甲车。这装甲车挺脆啊。有狙击手。哦，看错了，不是狙击。烧掉他，这个喷火打房子特别强。我去，你看吗？
一烧全烧死了，喷火打房子很疼啊。我去，我怎么把坦克开上来了？这就操作失误了啊。对了，你玩这个游戏要编队的，我虽然是个新手，但是我也知道，要不然你操作不过来，一个一个点的话，哎，累死。咱们打这个房子，烧它，直接烧它，烧，烧啊！打塌了你。好，就是这个广场啊，这个广场肯定有很多敌人，咱们有这个心理准备。让坦克，哎我去，这么多。重机枪。召唤一下咱们的这个炮火。还有狙击手，好。召唤咱们的远程炮火来轰炸他们一下，这人有点多啊，一个一个打太麻烦了。哎完了。炸，我去。这一代的这个火炮能力确实强。火炮一直都强，尤其是对付这种反步兵。哎，对，我知道有的这种咱们的朋友玩这个游戏的时候喜欢玩那个模拟城市啊。什么叫模拟城市啊？就是他玩联机的时候就造东西，造机枪阵地，或者造什么反坦克炮阵地，这种啊，像这种你绝大概率就是会输的。和你匹配的时候啊，你的队友可能看见你这样玩的话他就走了。为什么呢？因为你那个阵地是不会动的，敌军一看你这个，他要不就用远程火炮炸你，如果他炸不动你，冲不掉你这个阵地，那么对面就会合成一队啊，就是对面如果有两个人，他们把所有的兵力集中到一路去打你的队友，也就是说你的这种兵力资源全都用在阵地上了，但是你的阵地前面没有人，敌人全去打你的队友了，你支援不了你的队友，像这种马上就输了。而且这种阵地特别怕远程，远程要是一直轰的话，轰完了以后进攻，说实话你也不一定能撑得住。我不是反对你用阵地，你建一两个我感觉就可以了，剩下的要用一些灵活的部队，就是能动的部队啊，其实如果对面打你队友，你也可以支援他的那种，可以有一两个这种阵地，比如说德军的那个88炮，你建一个，有问题吗？完全没问题。你要是不能建的话，那他出这个也没意思了，对吧？我是说你不要全用阵地，好家伙，拍七八个88炮阵地，拍七八个反坦克炮阵地，这种容易，这种是必须输的。如果对面不是这种不会玩的，我也很喜欢用阵地。我明白大家用阵地的这种心理啊，其实就是一个大原因，就是操作不过来单位。阵地很简单，你架在那儿也不用管它，对吧？确实，但是你这个游戏不可能让你那样玩啊，因为你那样弄的话，大家全都占建阵地去了，玩成模拟城市了。但是还有一些防御指挥官是可以玩的，我就喜欢玩防御指挥官，没别的原因，我就喜欢，我就是操作不过来，我就找一个操作少的玩啊，我玩不了那种什么装甲大规模集群，哎呀，太累了，操作不过来，真的是操作不过来。咱们把这个狙击手打掉，这个楼里有个狙击手。咱们清理掉广场上的这种所有的敌军部队。操作不过来的，我推荐大家玩那个阵营啊，就是德国国防军的，有一个叫出反坦克炮不出88炮阵地的那个，后期可以用那个，还有一个非洲军团可以玩那个固守的那个，也可以用88炮。
OK， 咱们这期视频到这儿了。OK。